嘿，有多久没有来看海了呢？今天心血来潮，搭乘巴士经过沿海公路，来到一个就在马路旁边比较小众人少的海边，就想让自己沉浸在这一片宁静宽广的蓝天与海浪声之中吧。看着这片湛蓝的天空和无际的海，仿佛心中的忧虑都被抛向了远方。蓝天的无垠给我一种宽广的包容感，好像所有的烦恼都变得微不足道了。海浪不停地涌来又退去，像是大海在耳边轻声细语地说：没事的，一切都会过去。此刻的我只想静静地坐在海滩上发呆，让自己沉静。海带来的一阵宁静和舒缓，就像是大自然给予我们心灵上的安抚。希望我们也能如海浪般，在生活中勇敢地迎接未知，超越自己。